今天没有在外面，今天在哪里呢？今天在电脑前面。自从上次呢，那个 Toyota 的 RAV4 开始漏水了以后呢，大家可以看一下你们右上方的那个连结了哈，看一下之前这些车友车主们出来分享他们的车子的状况，那就有很多车主想要买车的，或者是他是 RAV4 的车主，或者是有兴趣的车主，或者是不是这个车的车主，没兴趣的车主，酷咖的车主 ，CRV 的车主，每个都来问我私讯，我说哎，现在 RAV4 漏水到底现在搞得怎么样哈？那我们今天哈，也就是实际请这个 RAV4 的苦主哈，这个在线上啊，因为不是每个人都住附近嘛，要约不是这么容易，所以我们这个克服了时间空间的问题，直接在线上跟大家碰面。那我们实际请这个车主来说。好，哎，我们现在哈，就是我们连线到这个一个 RAV4 的车主呢，这个是阿东哥，哎，阿东，小东啊，小新哥你好，哎，你是哪里人啊？我是台南新营。台南新营是不是？是是是。新营啊，咱台南没好所在呢。车子就是这一次有被这个大雨残害的那个 RAV4 车主，对不对？对啊对啊。你们在就是可以稍微描述一下这个过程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吗？因为一开始就是说我某一天我们去山路，刚好遇到我去山路嘛，就是去山上，然后我儿子吐，然后我回来的时候在清理的时候。因为他躺着嘛，突然有可能有喷到一些什么地方，我就清理完之后，我就在检查，拿手机在那边检查，哎，为什么我那个吸柱那边有一个类似水渍的那个痕迹？哦，然后所以你那时候其实在这之前没有人反映过这个问题？对对对，基本上是没有，好像没有反映过这个问题。其实我有问了几个就是也是 RAV4 的车主哦，有人说他半年前就有反映这个问题了，只是没有原厂没有。反正 这不重要了。对于你们这一次的这一群自救会的成员来讲，都是首次发现，就从你这边开始发现的。对对对，是我从我这边，因为我发现之后，我就把它贴到我们的一些社群嘛，然后一些网络上，然后大家就开始检查这样子。那我们就是分享一下哈，就是大概是现在这个样子。好，大家如果有看到上面这个荧幕的话，大概是现在这个样子。好。一样哈，这个是 C 柱，差不多这个位置。那这个这也是 C 柱，所以大部分的人都是 C 柱的问题比较多，对不对？对对，都是 C 柱算大最大众这样。刚刚大家有看到那个照片了哈，那 C 柱开始发现说有这个问题了以后呢，是你就开始在网络上询问是不是？对啊，算是我是贴上去说问一些车友，因为我就一些社团，问一些车友说有没有同样的情形。那大家的反应是都很惊讶，怎么可能会发生这个事吗？差不多都是，啊，我的也是，大家都是，就每个人都是检查，哦，我又中了类似这种情形，啊，那是在什么情况之下会漏水？什么情况之下？其实我之前都没有检查，我也不知道我的车子有漏水，可能已经漏了很久，只是说以前都不知道。那我应该这样讲，你是只要小雨就会下，还是要有那种强力水柱它才会下？应该是说，我发现之后，就没有遇到下大雨那一种，所以我发现之后是还没有遇到渗水的问题，就是会让挡住，外机就是有那个水渍，水渍就是目前还没有发现说有湿掉的情形。哦，你的是水渍就对，那像刚刚那个是比较严重的，他们都不知道，那个是洗车就洗完就马上就漏了。哦 ，OK， 好，那你可以分享一下目前丰田现在的解决的方案吗？你丰田嘛，丰田他就有通知我们，回经销商那边做一个暂时的止漏的处理，就是先用那个类似那种不干胶，先止漏，针对那个车底下那个几个塑胶扣的那个孔洞，先做止漏的处理。所以处理完以后就解决了吗？现在目前有洗车，跟前阵有几天有下雨，是目前是没发现有漏。你的部分是没发现有漏，是不是？对。那其他的车主现在呢？其他车主是在我们的一些社群上面，他有一些是做完止漏之后还是继续漏这样子。做就是跟你做的事情是一样的，然后他还是继续漏。哦，就刚刚我们放的那个影片哦，大家刚刚看的话哈，那就是他继续漏，那丰田有下一个指示是什么吗？
目前到昨天为止都没有什么动作，就都没有说要做正式的改善的方案，都没有出来，都不知道怎么办的，对。那你们那最近如果开始下会下那种午后阵雨，那你们怎么办？对啊，就是有时候会蛮担心的，说就下雨，然后车子到底它那个可以挡多久，临时到底可以撑多久，也不知道。所以你个人觉得他做的这个下的这个决就是这个动作，也只是临时处理而已。对，目前他因为我回去的时候，厂长直接跟我们联系，他是说这个是暂时的，还要等那个和泰那边有正式的解决方案出来，这样子。嗯嗯嗯。那你觉得可以怎么解决？你们应该都知道问题在哪里吧？解决方案哦。嗯，其实我对车子也不是很懂，所以也不知道确实。反正理论上应该交给原厂去处理了。你的意思是？对对对，因为要牵涉到保护的问题。好，好，那这个大概是你目前的状况了嘛，对不对？对。好，对那我们线上哈、哦，其实还有一个一个那个车主呢，一直躲在旁边都不闷不吭声，他一直在思考的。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来，我们的大人哥哈、哦，大人哥，你是那个 CRV 的车主吗？对，现款的，就是第五代 CRV 最新的嘛。对，你们是两年前买的。那你们的车子不是也之前有反映说会生锈吗？那你听到这个会漏水，你第一个感觉是什么？我买之前当然差不多五六年前吧，那时候有一波生锈了。那我买的时候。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不过我那时候看本田他们有召回，把那边就是发生生锈案例有车主有召回过，然后日本也有派技师来改他们屏东厂的那个制服，都是发生在白色的车上。你是说就是我买的时候当然当时也有顾虑，后来就，所以你在买之前你会顾虑，但是你确定没问题了以后，你还是买了。那但是买了之后，我们第五代的还是有白色少数的有案例。那这时候本田他怎么处理？本田就回去烤漆啊，从就是那车主后来，因为他后来在保护期啊，那本田就帮他们重新，可能就重新板烤了吧。那就你知道的，他们是走什么样程序？只是跟原厂讲而已啊。只是跟原厂讲，然后就帮他处理。经销商就是他们就帮他处理。那所以你在你听来，你觉得？你觉得漏水这件事情，经销商觉得不是很妥当。我觉得那个这种东西，哪时候要下雨不晓得，这种问题为什么要拖这么久？那反映给原厂，原厂照理说应该时间要很快 ，SOP 要怎么做？你要赶快跟各经销商要跟他讲。因为这种像网络这么发达，报出去的话，对车商其实商誉也有影响。你们就是本田车主哈。那个生锈的问题被人家笑了好几年。其实第五代，现在其实几乎没看过什么生锈案例，但是第五代我看过有方向机啊，三脚架，还有避震器上座，也有车主反映说有问题，但是回去原厂也是二话不说就出保。哦，直接就出保，我是觉得不会拖了。对你这种态度会让觉得车主这样觉得很 OK。不要问题不要拖，因为。不是通案会变成通案，不是通案会变通案。我只觉得一个大那么大的车商，市占率都快，市占率超过三成。他们原厂好像也有把一些，比方说，因为这个东西一定是供应商的问题嘛，那可能他们就找供应商赶快把它解决掉。因为2017年第五代一上市的时候，那个排档杆的按钮，我发生过，我后来发现有好多车主几乎一半以上都换过。2017年刚出来的时候，那个排档杆的按钮会喷出来，真假的？后来2018年出厂的时候就没有。所以就是那个我们排档杆那个按钮，所以 CRV 当时刚上市的时候毛也很多，就对了，也很多、哦。所以我觉得车子刚上市先不要买，你等它小改过，比方说现在 CRV 刚小改过，其实它把一些瑕疵都改过，而且加量不加价，现在买才是最实惠。而且现在折价又比我们以前刚买的时候折得多。你是 CRV 的业务啊？不是啊，不过因为我。台湾的车市就是这样玩，他一定不可能一开始就把全部的品质丢给你，他一定慢慢塞，慢慢塞。问题是 ，Raffle 说他不是刚上市的车，他已经出了快两年了呢。对啊，快两年的车，市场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所以你以一个本田的车主来听到这样子的事情，你匪夷所思就对了。我对和泰的印象不是这样，我觉得他们的后续处理应该都很好啊，怎么会变成这样？OK， 那刚刚听的那个大人哥哈、哦，这个 CRV 的车友分享他们当时 CRV 的本田是怎么处理他们的车子哈、哦，我是觉得，
我对丰田其实印象非常好，我觉得他们在做这种危机处理是反应非常迅速的啦，所以这一次会搞成这个样子，因为哎，其实你买到会漏水的车，你根本就等于没买，等于这台车报废了，你知道，因为不敢开嘛。你说车子生锈你还敢开，然后那个椅子坏掉你还敢开，或者是车没事一直宕机你还敢开，对不对？但是漏水的这个问题它不是脱掉，哎，你车子如果说哎那个在半路会抛锚，你脱掉回来可能这个车子哪个地方坏掉你重新整理一下它又恢复成新车的样子。可是漏水是它会水会渗到里面去，有可能引发什么生锈啊，或者是它会吸水，有些泡棉里面会含水，那含水是不是就可能会有发霉的味道，然后或者是它有可能天棚之后现在没塌，但是之后塌了，或者是有水痕，你现在没有出保固，到时候哎过保固了你才发现，那到底是之前留的还是之后留，你都不知道，那这事情会让车友或者是车主不敢开，你知道吗？所以我觉得可能和泰啊或者是丰田公司要好好的慎视这一次的这个危机处理了哈。那危机就是转机嘛，希望你们可以好好处理。那小东哈，你可以最后再来总结一下现在到底目前的状况是什么。目前的状况，我是今天下午傍晚的时候有收到那个服务厂的厂长他要打给我了，说他有去探听消息，说目前和泰的一些技术通报，就是他们的一些技术改良通报的有出来，预计下个礼拜就是会公布这样子哦，那就是在等下礼拜就对了。对啊，对啊。好，那我觉得啦，就是因为现在很多人，因为 RAV4 毕竟它是台湾卖最好的休旅车嘛，对不对？然后和泰也是台湾卖最好的车厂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很多车友就是一直在追踪，一直在问我说，哎，现在到底状况怎么样啦，然后有没有改善呢？一直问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回答。如果说下礼拜 Toyota 或者是和泰他们的 solution 出来了，再麻烦你来跟大家 update 一下好不好？好好，没问题啊。对对对，我们不是要讲Toyota 的这个车子怎么样，而是让大家买的安心嘛，开的放心，不要说出去，下雨了赶快找个地方避雨，靠，这个车子是要遮风避雨的，不是要买来就是担心的，还要保护它保护半天啊。有车友齁买来开了很久他都不敢去洗车，欸，车子看起来像已经买了两年了，欸，你不是上礼拜才交车吗？怎么车子看起来像已经开了两年了？不觉得很夸张吗？是不是 ？OK， 对啊对啊，那我们今天非常开心哦。这个RAV4 车主这个小东愿意跟我们分享他的这个车子目前哦，公司处理的状况，那也让这个要买 RAV4 的车友呢，可以先知道说目前的状况是怎么样啊，也让目前已经漏水的车友呢，知道 RAV4 目前的状况哦，是最新的，目前最新的状况是这样。那如果说有你这么大家如果在就是车子有类似的问题哦，欢迎可以加入他们的这个没有现在有自救会，是不是？算是一个，就是我们集合一些漏水的这些车友的一个群组这样子哦。那到时候如果有需要的话，再请你把他们加到群组好不好？可以吗？可以啊，可以啊。好，那他你再把那个连结，我们再附在下面哦。那今天就非常开心，这个小东跟我们分享。那希望下礼拜会有一个好消息啊。那我们今天感谢两位哈，一个是那个 CRV 的车友那个大人哥，然后那个小东那个 RAV4 目前的苦主。哎，感谢哈两位百忙之中抽空。那我们下次见哦，拜拜。Okay.好，拜拜。September we met, I could tell by your smile.本节目是由张守安医师团队小星星奖制作，有任何减肥问题欢迎参考联络资讯。